在这个矿洞里藏着堪比核武器的能量晶体，但这些晶体并不是自然形成的，而是一种神秘物质把人类变成了这样。并且越往矿洞深处走，这个矿洞就越让人毛骨悚然，仿佛这个洞穴就在某个巨大生物的体内一样。好的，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玩这款洞穴爬行器。这个游戏呢并不是很恐怖，是属于猎奇的那种，但是我觉得它这个剧情非常有意思，它这个设定啊。首先一上来呢，它是介绍了一个机器，就叫做洞穴爬行器。1992年罗克威尔矿业公司获得了某个地方的开采权，但是呢在这个矿洞里面可能有一些人失踪了，于是这个 RMG 公司就开发了一个像是那种调查的机器，就叫做洞穴爬行器，用这个机器去探索洞穴。哎，现在就这样啊。那目前呢这是一段影像资料，实际上是我们在操控，我是一个爬行器啊，前面这是我摄像头。我现在的任务是找到失踪的人，好看一下有没有失踪的人或者是跟人有关的东西之类的信息，只要能调查到。这边有两条路呀，诶，这是什么？在这边扫描一下。行，这上面没有 DNA， 就没有探测到 DNA， 说明这个鞋子上面没有残留人的痕迹，哪怕上面是有一点脚气，那都应该是算探测到了 DNA 吧啊。但是这个鞋子就很古怪，怎么一点脚气都没有吗？啊，你的死皮，脚上的那个死皮不会掉在里面吗？还有你穿的那些什么袜子啊。这个洞穴好复杂呀，这边我不知道是不是对的路啊，刚才还有好几条路分叉开的。而且我这个转向我觉得有点不方便。这什么？像是个背包。这确实是一个背包，但是里面的东西不知道。对面好像可以走，但是我过不去啊。这边走不了了，那我现在只能原路返回。我确实是一个爬行器，我能感觉到。然后这个洞穴上面有很多这种石柱啊，这要是掉下来不把我砸坏了吗？好像钉子一样，挺危险的。这边我刚才没来吧？哦，这里有一个手电筒，哎，这确实是个手电筒，但是电池不多了，我也没办法拿手电筒，因为我只是个爬虫。看看，哦。目标太远了。哦，我记得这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放大。对，我的摄像头可以拉远一点，扫描这个。好，我找到了一个失踪的人，刚才那就是一个人趴在地上啊，在这边挖矿可能遭受到了什么攻击，然后就躺在里面了。这里好像有一个发现，在对洞穴爬行器进行了大约4小时的测试后，它能够在一个含有晶体结构的洞穴中找到失踪徒步旅行者的尸体。经过进一步的研究， RMG 发现这些晶体是一种高密度能源，可以与当今的核能源相媲美。在发现新的潜在燃料后， RMG 需要进行更深入的勘测，来定位额外的晶体沉积物，以便进行进一步的测试。以下视频是洞穴爬行者在 RMG 采矿人员被困主洞穴22小时之后收集的。哎，那下面这个机器可能就是我们这个洞穴探测器啊，这个洞穴爬行器，也就是我们现在操控的这个东西，有点像个小坦克，只是前面安装的是一个摄像头。我来看看，这边没有路了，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这个罗克威尔公司的矿车吗？前面应该是没有东西了，从这边
继续往前看一下，这边好多的这种矿啊，看一下矿产，这是他们的挖矿工具，罗克维尔公司。这边也有矿车什么的，这边就是矿车嘛。我们继续往前走一走，这是挖矿机。我们现在的目标是要找到三个尸体啊，这有点难找，这什么呀？这是他们的保护装置啊，头套、帽子啊，安全帽，超安全。这什么呀？这东西好像在动哎，你们看，这是一具尸体。哟，不是，这不是尸体吗？他怎么跑了？这个尸体，我靠，这尸体是活的，这有点不对呀。哦，这边感觉是个悬崖。这个矿车。这里面有吗？继续往前。我怕我漏了什么的，因为我现在走得太快了。之前的地方有没有？哟，我靠，上面掉下来了一些巨大的石块，什么鬼啊？哎，这有一个，这是个锄头，但是我没办法调查。这一个矿车，这倒是，这有个洞，但是被堵住了呀。这边是被堵住了，原因未知，是有几个大石头把这边给挡住了。这边有个洞吗？哎，我刚才是从这个地方过来的，是吧？我是从哪个洞过来的？是这个洞吗？我刚才为什么没发现这边有两条路呢？哦，刚才这个洞是我过来的，然后右边这边就有一个洞，我刚才没注意到啊。看一下，哦，这儿有个人。这是个矿工吧，他是旁边还有个那个挖矿的锄头，鹤嘴锄。找到了第二具尸体，我想看一下这个人他到底长什么样啊，感觉看不到脸啊，就是那种很随意的建模，反正是死在这里的无名小角色啊。这下面是不是有一个人啊？但是我这没办法调查。哦，要拉大才行，他藏在这个下面，要把它放大。哎呦，我靠，找到了三个尸体，它是尸体，我们又没办法带回去。在搜寻了两个小时之后，洞穴爬行者只能找到其中三名仍然完好无损的矿工的尸体，以及其余12名矿工的个人设备。经过进一步的检查，这些被覆盖的尸体提供了有关晶体结构的重要医疗数据。从小孢子开始，一旦与某种形式的生物物质接触，晶体就会通过将生物物质转化为能量而开始生长。种植后24小时内出现小晶体，48小时后晶体完全成熟。这就有点像那个寄生到人身体里面的一种结石啊。从8点钟开始，地震探测器记录到 RMG 矿井深处的缓慢建筑震动。在发生2次局部地震事件之后，于9点钟与喂养小组失去联系。洞穴爬行器被部署来寻找失踪的队友。他们这个喂养小组应该是喂这些晶体的。然后呢，我们这个洞穴爬行器就过来被派出来找这些失踪的人啊。这什么呀？像火腿肠。啊，这些是人的尸体。这个呢，这个布可以让尸体呼吸，可以允许他们呼吸，
这不都是已经死了吗？就是那种裹尸袋吗？这个呢？他们还活着？什么鬼？这尸体里面怎么能还活着呀？我感觉这个洞穴，你们看啊，它变了，之前是感觉全部是石头，现在的话感觉有点红，是不是有一种能量的感觉啊？感觉这边还可以走很远，我们先退回来看一下这边呢。路是只有一条，正确的路只有一条，但是这些小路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个果实袋都长毛了，种子是第一次播种的种子，对，他们可能是想把晶体播种到这些人的身上，我猜是这样的。他们要培植这个晶体嘛，因为它能量非常大，像核能一样，但是要跟生物结合，于是就用人的生命来培养。嗯，这里，哎，我猜的这里有东西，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我找到了一个水晶，我找到了一个晶体嘛，就是，但是这不是找人啊，这次我们要找五个晶体。不是晶体啊，是要找五个这个喂养团队的人。难道他们是被抓来喂这个晶体的吗？我觉得。那现在的话，我们不要找尸体了，就找人就行了。哎，这是不是啊？这是个错误，我犯了个错误，这个不是吗？这个很像哎。那我现在呢？哎。这边还有一条路，我是从哪条路过来的呀？是不是这边？由于我是个小机器人，我不太灵活啊，所以我忘了我是从哪条路过来的了。哟，这是什么东西啊？掉下来一个石块，感觉有点问题。这是一个经过搅拌的晶体的这么一个东西啊，这个项目就这么个怪东西，像是一坨不知道是肉类还是说什么晶体，反正是搅拌过的，这个应该是吧，这个像外星人一样的。大家发现没有，之前我们在比较浅的地方找的这个晶体，找的东西都还是人的尸体，现在在下面找的你长得跟外星人一样，名字也变了，变成晶体了。现在我们的深度是675米，之前没注意是多深啊，但是现在它这深度写的675。嗯，这边我看了一下，这边呢，这没有。哎，这可以调查。哎，这也是种子的。他说种子已经开始发芽了。不是，这个不是那个果实袋吗？果实袋开始发芽了，也就是说这个人的身体里面长出晶体了。那现在很明显的就是告诉我们，这个东西，这个晶体就是要靠人来培养的，就是靠人的肉体，用人的生命来培育的东西。难道就不能用动物吗？我觉得用人的话还是有点违反伦理道德，但是你可以用一些实验用的小动物呢。这个地方不会是吧？我靠，这个地方还真的是，我都没看出来。感觉这只有晶体啊，没有人。我看一下。哦，这边有一个，这个人的形状，虽然说现在它也是晶体了，他已经不算是一个人了，他已经长成了一个晶体了。这里没有。好吧，这里也是没有的。哦，
这上面这个不是吗？这不能，哎呀，怎么掉下去了？哎，这个人影子，什么鬼？你们看这个光照出来是个人影。这边我倒是找到了一个晶体，天哪！还好这边有个影子提醒了我。这边是看不见了。那只能从这边走了。怎么都是两条路呢？哎，这有个人，你看，刚才检测到了什么在移动。这个可以调查。哎，我怎么感觉这个果实袋啊，它有点像那个晶体的样子。里面没有尸体了。只留下晶体了，你们看，哦，那个果实袋，我们之前看的那个火腿肠，你们看，它变成晶体之后，就越来越像晶体了，就这个果实袋啊，它是把人装在里面，让它慢慢变，变得形状非常的像这个晶体，这些晶体不会都是人变的吧？啊。在这有一个，好，我找到了五个啊，这是一个警告 FBI warning， 联邦法律对未经授权复制传播或展示受版权保护的电影录像带或磁盘的行为规定了严厉的民事和刑事处罚。我们刚才拍的这些录像都是靠这个爬行器拍的，拍了我们不能传出去。以下录像仅供内部使用，未经授权使用可能会被处以巨额罚款或者最高65年的监禁。内部报告 UF0001， 以下录像是罗克维尔矿业公司在代理商某某和某某对地震起源进行调查后收集的。RNG 立即被传唤，要求提供有关矿场记录的进一步文件。经过审查，以下录像被认为是造成这场灾难的原因。这个录像咱们可以来看一下，就是我们现在在观看的这一段啊，其实是我在操控，一上来就可以扫描。玛丽 Mary， 这是直接就告诉我们这个晶体有名字啊，这不就是告诉我们这是人变的吗？这个晶体呢 Stephen， 这个史蒂芬。行，我知道了，现在很明显了，就是说到这个洞穴里面来的人变成了晶体啊，现在深度是914米。怎么这洞穴长了好多毛啊，而且我感觉这个洞穴颜色好像变得很红啊。这边呢， Abigail， 阿比盖尔的，行，这边走不了，我们继续往这个洞穴深处行走。这边 这是个什么东西啊？感觉这东西还在蠕动，像个大肠一样。这是一个肠道啊。是那种带着起伏那种肠道在蠕动。什么鬼？这坨是卡洛斯，然后我现在就觉得哈，他突然说肠道，就是说这个地方表面上看也许是个洞穴，实际上它是肠道，有没有可能啊？它是某个生物，它内部的某个器官，对，肠道，它的直肠啊，拉翔用的。这边呢，扫描一下。我们现在是不是在通过肠道前往它的肛门啊？你看这些都是些名字嘛，也没有说什么特殊的，都是人而已。好，
可问题是我现在在这边倒是看到了，怎么走呢？那上面还有个触手，现在该怎么走啊？这边没有路了。哦，这里有个洞。不是，你就真把我们从职场排出去啊？啊？什么鬼啊？这个？感觉真不错呀，这边。这有一坨黑色的东西。哦呦，什么鬼？不是我啊？我不是在肠道里面吗？怎么会突然钻出一个眼的？这是一个内部的报告，他们做出了结论。在对所提供的材料进行进一步调查后，根据现任国土安全总监的命令， RMG 已签订合同，在某某博士的直接监督下继续研究洞穴。他们怎么还要探索呀？这洞穴里面都死了这么多人了。好，然后的话，这边就是一些工作人员的信息介绍了。这边是感谢粉丝们的支持的。这个游戏到现在就算是结束了，请先倒带，然后再交给档案人员。我们通过这个游戏呢，实际上就是把生物变成了矿石，所以说这些矿石蕴含着巨大的能量，就像核能一样。你只要是人来挖，它会慢慢的把人也变成矿石，而且你挖的越深，大家看到那个下面啊，就越恐怖，那个洞穴就越毛骨悚然的。那本期视频我们就玩到这里了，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拜拜。